谢来通成老师要介绍第21题，他说 log 以二为底，以二分之一为底，以五为底 ，x 的对数有意义，问你说 x 的范围是什么？好，那这个有三层，那这种题目怎么做呢？好，第一个就是说，写成对数的话，它的底要大于零，不等于一，这个底写成大于零，不等于一，没有问题。真数要大于零，这是一个真数，所以这个真数要大于零，把它放下，它要大于零。那我们发现这是一个对数的不等式，对数不等式最好它的底挂成一样，我们就可以把底都去掉。所以这里是以二分之一为底，所以这里也要以二分之一为底。那零可以写成log以二分之一为底多少的对数？一，好，一的对数。好，然后我们就发现两个都二分之一，就想办法把它去掉。可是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小于一，大于零，所以你去掉底的时候要怎么样？变号，别忘记要变号，所以本来是大于要改成小，好，那这个底就不见了，剩下这个 log 为底就是对数，这个底不见了，剩下。那还有一个不要忘记，我们说真数一定要大于零，哎，这本身也是一个真数啊，所以这真数小于之外，它也要大于零，这里不要忘记，可以吗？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有问题。接下来又得到一个对数不等式，要做什么事？把它的底画成一样，所以这个要一要写成 log 以五为底多少？五的对数。那零要写成 log 以五为底一的对数。好，那接下来五有大于一哦，三个底都一样，五大于一，去掉底的时候要不要变号？不用，不用的话很简单，就一小于 x 小于五，那就好了。